帮客人看的第3栋是在著名的花果山小区。这一栋房子呢是边户，而且它是有车位的。它下面的话就是整个社区呢，这边是一个环形，所以它这块是在花果山，就是没有铁门的那一块。但是它独立屋整个价格呀也是性价比比较高的。我们进去看一下。它这整个房子呢，因为它是有台阶的，所以相对于小区的其他房子来说，它就有一种那个排面感觉很大，然后呢就感觉有一种在上面的这种感觉。你看小区其他的房子都是没有这种台阶的。这个是在那个花果山社区，然后它这个是一进来就是一个小高挑，就特别漂亮，而且比较通透。它整个房子的维护啊，还有就是它的整个的一个层高也是非常高，维护也特别好。这个是4房4卫，4房4卫2600尺，然后它是4500的占地，是2015年建的。而且花果山这个房子，他们建商的品质都很好。它楼下呢是有一个房间，你看两面都是采光的无遮挡。然后这边是有一个半卫，在房间外有个半卫是公共来用的，它全屋的实木地板。然后这个是它的一个全卫。花果山这个价格，4房4卫2600尺，257.8万，这个价格是很香哎。而且它这边是它的客厅和厨房，而且它这个好处是一进门不会直接看到厨房，所以就从风水上来说也是比较好的。它所有的橱柜都做了那个就是到顶的橱柜，这样就很不容易积灰，应该是做了升级。它灶台什么的也都是特别好。这个是它的储藏室pantry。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后院。哇，而且这家的主人应该是也比较讲究风水的，所以他做了这个招财的喷泉。后院非常大，它有4500尺的院子，在花果山这边已经算很不错，还做了壁炉。然后我们到楼上去看一下，它全屋的都铺的是通铺的地板，所以看上去就特别干净。而且这个价格在花果山真的是好难啊。楼上这边已经做了这个学习的地方，哇，水晶灯，今天看房最佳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主人房。因为它是边户，所以它整个的采光是特别好。这是它共用的一个卫生间，应该是2个客房共用一个卫生间。这是它的洗衣房，这是另外一间客房。我们看一下这个这个是
有一个阳台的房间哦，采光超好。